关！你永远也不敢相信，新房子管道上面竟然被别人打了2个眼儿。装修时一定要注意哦，这种案例你见都没见过。城市的节奏太快，让人喘不过气。今天带大家到眉山查一个乡村别墅漏水。走到这儿来了，咋个走啊？找不到路了。接走。从钢筋水泥回到山野清风，连空气都变得那么香甜。城市装得下梦想，却装不下浮躁。粉丝住在这里真是世外桃源。你们能认出来这是什么品种吗？做完这单漏水，我们准备尝试一下小时候的感觉，去偷几个橘子，带大家去刺激一下。这个淘袋袋那个要牛皮点儿。高楼千万间，不如家乡一屋檐。这是乡村别墅哦。房子还是蛮好看的，这厨房，现在都这样修，分开修哈。驱车2个小时的疲惫，当脚落地那一瞬间，身体突然感觉轻松起来了。我都忘记今天此行的目的。要是卡上有米，你是愿意待农村还是待城市呢？言归正传，房子还没有完全修建好，找到我们那肯定是水电疑难问题。你们看看这个责任到底是土建还是装修问题？压力设得几公斤？应该是3公斤吧，现在是3公斤，真是。那就这个是出了问题就掏的一个洞啊！这是当时那冷热水接反了，冷热水管接反了，然后我来改过的。那这根管，主要是你全部都用热水管哈，全部用热水管是不是？好像是，全部用的热水管。全部用热水管，它颜色就不容易辨别。哎，这个线都没得吗？你发现是不容易辨别出来。都这上没线的。哦。然后这根管子是漏给下来的，就这根管子它通过这个增压泵，然后就转出去走。之前泵装上面的，你以为是泵有问题，对，放那个泵放到下头来。对，当时是主要是那个泵一直在响，一直响。现在是好长时间响一次？2分10来秒，然后就响。好，现在已经响了。那就交了3个月，我调了个月我就响。然后又没看牢，这个泵好钱，声音还蛮轻的，800多。声音嘛，这是个变频的呀。我看声音这么轻。现在水塔的水走这个下来，相当于对不对？这个是下来，然后经过这个泵增压，到送到你各个房间去，对不对？这个是后头啥子？是厨房啊？这是厨房。厨房好。然后经过这儿，这个地方又往下面走，是送1楼的其他地方用水。这个地方应该是走厨房的去那儿。再往下面走得到嘛？好。这里走柴火房那个。柴火房，反正分别到1楼的用水。这个又往上面分到这儿来了。这个是往几楼？这个是热水器的。热水器。这感觉这个就那这个下来是热水吗？这个看嘛，它这儿上去，这儿下来了，应该这个是个热水。那应该就是热水。现在还有一个情况这样的，你现在很确定就是把热水器的水关了。对，把那个三角那个脚翻来扯紧了，这就不得了。它就不得启动。对，等很久都不得启动。要都不得掉。要都不得掉。那就现在确定应该是热水管出问题了。房子还没有完全装修完，水电布局图非常清晰，但是这个水管却埋得很深。今天这个漏，我准备让跟我10天的学员亲力亲为，完全搞定。打开，这个是冷水，冷水是供水。好，泵应该启动了，然后马上升压，瞬间压力3.2，行了，我们把它关了。这个就自然压力哈，冷水压力现在3公斤不动。热水哈。热水这样。既然确定了是热水管漏，接下来看我徒弟的表演。陈总，今天那个漏你看几了？为什么叫他老总？确实他真的是一个老总。你把它定精准一点，能不能看到定到哪一块砖？比如说你现在听的那片都在响，打个比方哈，你就可以把音量关小一点点，然后再听，一点点的移动，哪个位置最精准？墙上、地上都要看。我的徒弟老总确定的说，漏点就在洗手台下方。接下来我们验证一下他这10来天学习的成果。2、3楼没有漏水表现，这个漏点肯定是在1楼。2分钟漏1公斤的压力，这个漏点实属不小。你们猜这个水漏到哪里去了？有没有感觉？有感觉吗？他定的点他自己打，这样才会刻骨铭心。这么深，这打都打穿掉了。隔壁是个柜子，又不能动。20强。这个下头。没了。完了，打了这么深，看见管子3通都出来了，可没看见水呀。这个火砖太硬了，小的电锤半天才敲一个小洞。现在我准备上大家伙，真的是没有金刚钻不敢揽实际活啊。今天要是他打错了，看样子还得继续深造。
如果说打对了，那他这个学费也没有白交。完了，这到底是漏点还是被我打伤了？这要是被我打坏了，真的说不清楚啊！在客户和徒弟面前，那都太丢脸了。短短30秒，已经水漫金山了。各位老铁，你们有没有遇到这种情况？哪里跌倒，必须从哪里爬起来。好，看到没有？这么大个洞，开！喂，原来管子在正下方45度被钻穿了一个圆孔，而且是对穿过，真的是虚惊一场。这个管子在地圈梁上方与气砖之间被打了一个对穿孔，你们说这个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？我反正是没有想明白。管子没毛病，钻头对穿过去。活儿还没干完，客户已经安排上了柴火饭，盛情难却，我们将不再推脱。所谓拿人手软，吃人嘴短，所以这个活儿我们必须干得小心再小心，仔细再仔细。这妈的修漏水还出来偷杆儿！这种锅必须要让徒弟来背，本来说搞几个，结果搞了好几袋。我感觉这个有点眼脑壳那么大了。啊？今天我们只做检测与维修，保压测试没有问题，剩下的问题交给他们土建与装修。走了哈，谢谢你那个叫啥子？爬杆儿，这叫啥子？哦，那叫啥名字？这个？本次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 ，Goodbye。有谁知道这到底是什么品种？真的比拳头还要大。评论。